天道》，至今这部剧依然热度不减，被无数观众奉为商场圣经。剧中人物不多，展现了人性之间的激烈冲突，情节虽然简单，却揭露了复杂的财富秘籍。《天道》用尖锐的视角勾勒出阶层纵向，让我们看到小人物的挣扎与沉浮。更重要的是，其中暗藏的4个财富底层逻辑，看懂受用不尽。1. 关于人性，贪图安逸是天性，但成功需要逆人性。天道里有一群人，从出生起就注定要过着贫穷的生活，他们就是王庙村的村民。在王庙村这个穷困潦倒的小地方，村民们只知道埋头种地，年景好的时候还能勉强糊口，碰上收成不好，大家伙只能勒紧裤腰带生活，日子实在过不下去了。村民们想的不是换个法子谋出路，而是跪拜老天保佑能发财致富。他们大部分人只知道靠天吃饭，却从不思考出路去解决温饱问题。后来政府为了扶持村民，特意给他们建了翻砂厂、木工坊。可是建厂没有多久，村民们就巴不得立马发家致富。一旦厂子效益不好，他们就开始怨天尤人，破罐子破摔。认知觉醒里说，人类的天性是在欲望上急于求成，在行动上避难趋易。王庙村的人宁愿忍饥挨饿，也不愿走出舒适区去改变，宁愿种一辈子地，也不愿意动脑子去赚钱。这种好逸恶劳的劣根性深深烙印在村民们的灵魂里，以至于贫穷成为王庙村的一种魔咒。有句话说得好，毁掉一个人，就给他足够的安逸。这种安逸未必是财富上的充裕，而是骨子里的不思进取。总是习惯于现有的懒散状态，而不设法去改变，就很容易陷入命运的死局。媒体人张晓峰有位朋友，毕业后找了一份月薪7000的工作。这份工作没有太大的难度，日常就是写材料，有些文稿甚至不需要动脑子，只需要改个日期就行。这让朋友很是得意，觉得自己在竞争激烈的就业市场里捡到了大便宜。可是好景不长，随着行业的没落，朋友公司迎来了大幅度裁员，毫无竞争优势的朋友自然成了裁员名单上的首选。更扎心的是，那些起点很低的同学，这些年来不断跳出舒适区，工资翻了好几倍。没有张晓峰的这位朋友，面对严峻的就业市场茫然不知所措，最终只能缩在家里，靠打游戏麻痹自己，活得颓丧至极。你看，一个人想要退步，简直不费吹灰之力，只要顺应骨子里的人性，好吃懒做，自甘堕落就行了。真正的上坡路通常都不好走。路遥说，你在人群中看到每一个耀眼的人，都是踩着刀尖过来的。你如履平地般的舒服，当然不配拥有任何光芒。一个人想要致富，就要培养一种舍易求难的本能，其过程就如同一次次逆水行舟，需要逆着人性一直向上滑行。当你能够克制自己的惰性，逼自己去突破原有的生活，命运才能发生真正的转机。2. 关于认知，认知贫瘠使人陷于穷困，拔高认知才能彻底脱贫。心理学上有个著名的个人构念论，是说一个人的认知是由他过去的见识、经历、思维等形成的。很多时候，贫穷不是命运使然，而是认知局限所致。不懂得多维突破，人只能被困在贫穷的死循环里。天道里，丁元英和叶晓明等人开了一家叫格律诗的公司，主要负责生产音响。当时全国音响最牛的品牌叫乐盛，在市场上占据很大份额。格律诗步入正轨以后，丁元英要求降低自家音响价钱，目的是打价格战，最终从乐盛那里分得一杯羹。叶晓明等人听完瞬间就懵了，在他们看来，降价就意味着营收锐减，这对公司来说是死路一条。很快，乐盛公司以不正当竞争为由，一纸诉状将格律诗告上了法庭。叶晓明等人听到消息后，
立马退出了格律诗公司。结果最后格律诗赢了官司，公司市值瞬间翻了好几倍。叶晓明等人立马悔不当初。格律诗之所以能够打赢官司，是因为从一开始丁元英对格律诗的定义就是扶贫公司，完全是建立在贫困村的农户式生产，根本不是传统意义上的工业化生产方式。也就是说，公司根本不存在什么不正当竞争。一场诉讼变成了一面照妖镜，将所有人的认知照得清清楚楚。有句话说，赚钱就是认知的变现，你的认知有多卓越，能抓住的财富就有多丰厚。升级认知是赚钱的先决条件。如果一个人的认知只有鸡蛋那么大，那他就存不住碗口那么大的钱。想要达到目的，就要不断提高自己的认知。3. 关于能力，赚到的每一块钱都是实力的变现。财富专家托马斯·斯坦利曾提出过这样一个著名的观点：人的收入只能增长到其能力增长的程度。也就是说，每个人的财富都是跟自己实力相匹配的。当你困于贫穷的时候，最重要的不是想着一夜暴富，而是脚踏实地将自身能力打磨到顶尖。天道中，刘冰和欧阳雪原本都是在底层摸爬滚打的小人物，但各自的结局却截然不同。刘冰起初在古城卖唱片，机缘巧合下认识了丁元英，于是二人有了几分交情。后来丁元英要组建音响公司格律诗，作为同行的刘冰听说后，死皮赖脸的要加入进来。进入公司之后，刘冰因为能力不足，只能担任一些跑腿的工作，但他却不满足于做这些工作，也没有沉下心来提升自己的业务水平，整天吊儿郎当，四处闲逛，甚至还开着公司的宝马车到处炫耀。当格律诗遭遇危机的时候，刘冰又因目光短浅退股，最终错失了跨越阶层的机会。绝望之下，他选择从天台一跃而下，结束了自己的生命。反观欧阳雪，原本只是一个收入微薄的服务员，最后却成长为身价不菲的饭店老板。年轻的时候，欧阳雪为了生存进入一家饭店工作，在饭店打工期间，他立下了一个梦想，以后要开一家自己的餐馆。为了实现这个梦想，他付出了无数个日夜的努力。他观察别人家餐厅的环境设计，体会服务员的待客态度，品尝不同餐饮店的菜式口味，就是为了比较各自的区别。欧阳雪的极度钻研让他的能力飞速提升，短短几年，他就学会了国内最顶尖的餐饮管理方式，成为赫赫有名的餐饮业商贾。作家水木然说，财富守恒定律，一个人最终拥有的财富值取决于他对世界创造的价值总量。能力不够，即便天降横财，也会很快如掌中流沙，一晃而逝。而当你能够不断精进自身实力，那么所有期待的财富最终都会源源不断流向你。4. 关于利他，利他是最高境界的利己，双赢是最长久的谋利。天道中有这样一个特殊的人物，冯世杰。作为格律诗音响公司的股东，他每天想的不是如何多赚钱，而是如何帮助王庙村的村民脱贫。第一次股东大会上，他问丁元英的问题是：万一公司靠不住，农户的钱怎么办？在公司每一个生死存亡的时刻，他心里惦记的永远都是村民。后来格律诗遭遇官司危机，一时茫然的他选择了退股，可退股以后，一想到王庙村村民的利益，他马上就后悔了。为了弥补遗憾，股份卖出去后，他没想着换成现金，而是想着用股份拿回音响公司的设备。他的解释是，农户建个生产线不容易，设备能保多少是多少，靠着这些设备，我还能出去跑跑销售，找条活路。结果格律诗赢了官司后，冯世杰因为手握王庙村的生产设备，又重新被吸收回公司，以设备入股，反而得到了比之前更多的股份。最终冯世杰笑到了最后，
稻盛和夫说，利己则生，利他则久。利他是一种高级的利己。如果一个人只关注自己的利益，路就会越走越窄。相反，能够以利他之心行利他之事，带来的才是持久的双赢。有人说，天道是这个时代的穷人逆袭指南，因为它深刻揭露了一个真相：穷人和富人之间最大的差距从来不是金钱，而是生存的底层逻辑。如果人不能透过现象找到本质，再怎么努力也是枉然。而当你能够深入探知赚钱背后的真理，那么终将迎来人生的逆袭。永远记住，金钱只会流向最匹配它的人，而这样的人一定是掌握了财富运行底层逻辑的人。